大家好，我是小玲。水豆腐别总炖着吃或者做汤了，只要你学会这个新做法，出锅了比红烧肉都好吃。首先我们准备一块豆腐，先给它切成条，再改刀切成细条，最后切成小方块。锅中油热，把豆腐小方块一个一个的摆入锅里面。煎制的过程中要不停的翻面，一直煎至四面都呈金黄色定型就可以啦，盛出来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调一下料汁，碗中加入1勺的白糖，3勺的生抽，2勺的香醋，再来2勺辣椒油，搅拌均匀，像这样料汁就调好了。接下来煎好豆腐的碗中加入1勺孜然粉，1勺辣椒粉，再加入2勺的熟芝麻，倒入我们调好的料汁，切好的香菜也加进来，用我们的右手抓拌均匀，像这样就可以了，真的好香啊！然后装入盘子里面，过年安排上吧，开胃又解腻，下酒又下饭，是我家每年过年必做的小菜，全家老小都爱吃，喜欢就收藏起来试试吧，过年给家人露一手，比红烧肉都好吃哦。我是小玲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